如果人类在地球和月球之间建造一座38万公里的太空电梯，瞬间便会引发惊人的结果。想象一下，当这根被期待的巨缆崭露头角时，它遭遇地球自转的猛力扯动，瞬间被撕裂的场景发生了。月球对这根巨缆的缠绕，使得它成为潜在的灾难源，像一根巨绳绊住旋转的地球。一旦这根缆绳断裂，破裂瞬间化为流星般劈头而下，直击大地，引发的力量将摧毁成片城市，带来无法想象的后果。因此，科学家们的终极方案并非将稳定的电梯连接至月球，而是悬空设置平衡太空站，利用离心力，让这座科幻梦想真正扎根宇宙的心脏之中。